集合幸福安心同乐嘉年华九号的下午是在吉安的浩客艺术村举办，邀请了儿福联盟、家福中心等社福团体共襄盛举，而现场也办理了幼儿筛检和运动会，期盼让民众在寓教于乐的活动当中更了解儿童的权利公约。为了让更多民众了解儿童权利公约的重要，花莲县府社会处邀请花莲在地儿少社团以儿权公约为主题，九日下午在吉安浩客艺术村举办集合幸福安心同乐嘉年华，期盼透过寓教于乐的市集同乐，让民众了解生存权、发展权、参与权和受保护权四大基本原则，并邀请门诺儿发评估中心以及慈院儿福中心提供专业的儿童发展筛检服务。我们希望家长跟小朋友呢来到这现场，透过各个摊位的摆设、同坐同乐呢，去感受到儿童的一个人权呢，需要在什么角度上呢去被重视跟来运用，这个部分非常重要。否则儿童的成长呢，他没有快乐的话，他内心呢容易产生阴影，那成人以后呢对这个社会的影响是无法预估的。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县长也非常的来重视，好，那特别呢只是我们社会处对妇幼的还有儿童的成长环境呢，要在快乐安全的一个前提下呢来成长跟建立，那可以有家庭的一个核心价值呢才会产生。现场欢乐的嘉年华邀请包含儿福联盟、花莲家福中心、花莲青少年福利服务中心、中华肺炎关怀协会吉安青少年社区服务中心、早疗慢飞天使、台湾儿童发展马匹辅助教育中心、慈恩艺术村以及吴老师科学实验教室等，还有欢乐的宝宝爬行运动会，期盼让民众在寓教娱乐活动当中更了解儿童权利公约以及宣导早疗儿童发展筛检的重要。记者蒋邦彦吉安乡报道。